想必最近有很多人在被流感后遗症困扰，最常见的就是咳嗽了。虽然感冒好了，但是却咳嗽的更厉害了，甚至咳嗽的时候嗓子里会有一坨黏糊糊的痰，怎么也吐不干净。那这就有可能是痰隐藏的太深了。今天贾医生来教你一招，化痰止咳，搞定咳嗽。其实咳嗽并不是一件坏事，它是我们身体自发做出的排病反应，为的就是把体内残留的邪气排出去。但是很多人一咳嗽就去用止咳药，反而压制了机体的自我修复能力，导致痰隐藏到了更深层、更隐蔽的地方。这个时候，身体为了把痰排出去，反而会咳嗽的更厉害。那有句话叫做脾为生痰之源，肺胃为储痰之器，脾负责运化水湿。那在生病的时候呢，脾气虚弱无力，导致水液代谢失常，就会形成痰湿。而我们的肺和胃呢，就像是一个容器，就成了痰湿的收容所。虽然咳嗽的时候会吐出来痰，但是痰的生成来源在脾。想把痰清理干净，就要想办法让脾的运化功能恢复正常。下面我就跟大家分享的这个小方子只有4味药，但确实是健脾化痰、拔除痰湿的一把好手。它就是苓桂助肝汤，它里面只用到了4味药，分别是桂枝、白术、茯苓以及甘草。桂枝味辛性温，可以温补脾阳，而肾阳又可以气化水液，帮助脾胃运化水湿，并且阳气还能护卫肌表，跟病邪做斗争。然后是茯苓和白术，这是一对健脾化湿的老搭档了。白术温燥，可以健脾燥湿；茯苓利水渗湿，可以帮助一部分水湿往下排。在化湿的同时呢，还能促进脾胃的运化功能恢复正常。最后再加一味甘草来益气补中，同时甘草也能避免祛湿太过，耗损津液。这4味药合用既能温阳化气，又能健脾化湿，可以把身体里面的痰饮水湿都清理干净，从二便和汗液中排出。痰湿没有了，咳嗽的症状自然也就缓解了。当然了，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，中医讲究辩证，在此我就不分享具体用量了，建议大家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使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